常部门，其实每一次的聚会都是我们自己的约会。那在这个小五小六的里面，其实表面上我们要去服侍他们，其实我们也很忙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在过程里面，记得上一次，记得好久，有很多次就不在这里讲过。那为什么会这样？我觉得好像这个你们曾经得过复兴。那我要讲的是，其实他们这一次主题叫做信的见证人，因为他们所提的榜样几乎都是在信的见证这方面。他首先讲到新生洛夫，他说到新生道，洛夫是一个全然大公无私的福音战士。那很摩托的是，其实他从小就会奉献给主，他跟萨摩尼亚从小就被奉献给主，也就是说他们都是儿童的时期就已经被奉献给主。那我蛮摩托的是，新生洛夫在他六岁的时候，他有一个家庭教师跟他讲了一句话，他说无论如何我们是属于主，而且永远属于他。那这句话呢，对新生洛夫有一个很大的影响，叫他能够平静往前，操练过神人的生活。另外一面呢，他也对福音有很深的负担，所以他就不断地在那里传福音。他的一生60年的里面，几乎没有浪费过一个日子，真的他最终结满了生命的名果。那第二个见证呢，就是他们刚刚说的萨摩尔。那我要讲萨摩尔有一个很大的特点，其实我想弟兄姊妹都读过萨摩尔这卷书。那这卷书就可以看到萨摩尔所属的环境并不是那么的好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是在教会堕落的时期，在士师时期他们非常的，以色列人非常的堕落，连祭司都堕落。所以到一个程度，他被奉献在神的殿中，从小长大的时候，他所看见的是以利的两个儿子几乎都还没有献完，他们就去抢肉了。可是这个有一个很明显的对比，萨摩尔他敬畏神，那以利的两个儿子亵渎神，所带进的结果是什么呢？以利的两个儿子受审判，那萨摩尔因着他敬畏神，所以神向他说话，所以他这边就告诉孩子们说，你们必须是一个敬畏神的人，那你们也必须是一个要懂得如何去听神的说话的人。那我们摸索在这一块的幕后，他安排了一个大地游戏，安排了一个游戏，这个游戏也叫信的见证人。那他在这个游戏的里面呢，里面他就有所谓的搅扰，搅扰的一方就是原本我们应该不能碰触障碍物，他会引导你去碰触障碍物，那你就失败了，你要重新来过。那另外一方是要引导你走正路，你要听哪一个声音呢？因为很多人都在那里跟你讲，往前往前往左往右往右，那你怎么办呢？其实他这个游戏就告诉我们说，你必须要学习安静在主的面前，只听主一个人的声音，别的声音不要听。他就说许多的时候我们听不出到底是谁在跟我们说话，因为撒旦在跟我们里面跟我们说话，神也在我们里面说话，所以我们常常受搅扰，不知道如何往前。因为对很多的时候，像孩子你跟他说，你今天我们规定怎么在电脑面前半个小时一个小时，时间到了他还是不肯下来。为什么？因为撒旦在那里面跟他说，再玩一下，再待一下，所以他就一直在那里就下不来了。所以我觉得他这里告诉孩子们说，你要学习听神的话。那在另外一面，他就鼓励他们借着马里逊的见证，他说马里逊是一个熟读圣经的人，还有尼弟兄也是一个熟读圣经的人，在他们的经历里面都是经历神向他们说话。马里逊他熟读圣经到一个程度，诗篇啊119篇倒背如流，诗篇119篇有176节，他倒背如流，他对圣经非常的熟悉，他甚至为了要到中国传福音，他把这世界上3种最难学习的语文他都学会了。第一种就是希伯来文，第二希腊文，第三就是我们的国语。中文非常的难学，但是他都学会了，为的就是要到中国传福音。他到中国传福音，这么一辈子只得罪一个人，但是他说他今天埋在地下，又将来会结出许多的子民。今天我们都是因着他，我们才能够成为信主的人。
行事文言要配合过程。然后接下来告诉他说，信的人凡事都能做，他就因着神降下恩后，凭信他就能够怎样？114天躺在床上，他站起来的时候，他说他一直走，一直走，每上一个台阶啊，他都这样喘得要死，但是他就凭着信心一直往前，直到他走到弟兄姊妹为他祷告的那个房间。那我就觉得主啊，这些凭信往前的人是何等的值得这些小弟兄小姊妹学习。他们能够在过程中凭信来信靠这位神，他们就能够更多的福气。他们真的很有福啊，小五小六，特别在这一年代的儿童青少年，他们真有福，因为有一般的服侍者对他们是有负担的，帮助他们走一条正确的路，如何能够更多的达到主的面前。我觉得很宝贝，这一次我能够有分享的服侍，这样我在服侍过程中真的也蛮累，因为他们去玩那个低空教育体验的时候，我全程跟他们，虽然我没有每一个都跟他们玩，因为我主要是要帮他们照相，他让他们留下一个纪念，说我曾经在这样的一个过程的里面，我是这样的来经历这位主，觉得非常的宝贝。虽然我这样跟他们，我真的是蛮累的，因为从早上我几乎是3、4点我就醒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那个住的地方离厕所很远的，有一段距离，然后晚上又暗哈，我们姊妹们根本不敢一个人单独走出来上厕所，都有时候都要憋到天亮，5点赶快去上厕所弄好，然后赶快回到房间读一下圣经，然后就要请他服侍他们。我记得那个过程的里面，其实真的很经历主做我丰盛的恩典，不断的在那里加力，不断的在那里加力，所以我就在每一个过程的里面陪他们玩，陪他们走。包括轻轻受伤的时候，我第一个反应就是主啊，脚受伤了怎么办？后来我觉得不对劲，我就赶快冲去跟人家要冰块，然后赶快去呼叫，赶快去处理这些事情。我听说主持在过程中真的很考验我们这些服侍者，能够一直维持在他面前，否则我们都不知道如何应变。我在感谢主在这样的过程里面一直在学习怎么去服侍，也有很多的放下，所以觉得感谢主，我们都在那个过程里面受主成全。